哇，小灯笼，妈妈给你准备游泳圈哦。让你在里面玩水哦。这个游泳圈听妈妈说是刚出生专用的。希望董董会喜欢呢。好了，妈妈第一次要带你来玩这个游泳圈哦。你也帮我一下吧，先不要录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让你们烫。是靠头吗？对。哦，原来是靠头哦，我以为是靠那个肚子哎。外婆不懂哈。那新玩意儿。现在什么产品都有。所以婴儿好幸福哦。小不用。好可爱啊！要准备下水了，要去玩水了。哎呀，这是新鲜的玩意儿。小灯灯，要去玩水喽！哇，好棒哦！哇，这东西。水太少。小豆豆好可爱呀！妈妈帮你把水放多一点啊。不用怕哦，很安全的哦。你看前面还有那个安全带帮你系着的呢。对呀。来，脚要动一下哦，脚要动一下哦。好棒哦！哇，董董懂得玩水耶！哇，好棒哦，好可爱哟！你在看外婆啊？外婆把你拍下来哦，下来你可以看你小时候玩水的样子呢。哇，董董懂得玩水，哇，对，用脚踢，让脚动一动哦，让脚动一动。哇，好棒，好棒，好棒！哇，我们董董第一次游水呢。哇，将来长大才会游泳哦。哇，你看妈妈的那个用心，真是对你好好哦。小时候让你玩水长大你才不会怕游泳呢。哇，好可爱呀！来给外婆看看。给外婆看看。发财。不用怕，不用怕，不用怕哦，不用怕哦。妈妈在身边哦，外婆也在身边陪你哦，不用怕，不用怕哈。这个游泳圈很安全的。来，尽管玩水，尽管玩水。好棒哦！好棒哦！好了，妈妈是要解开吗？没有，听过去你。好。这个游泳圈好适合小东东哦！你看，这在里面好可爱，好可爱哟！妈妈好会选哦！你看这个好可爱，外婆看了都好喜欢，好开心哦！哇，好棒，好棒！还给我夹了呀！
妈妈教你哦。转过来，来，哇，可爱耶！对呀，游泳呢？哇，棒啊！哎，都不会怕。啊，游。哇，东东很喜欢，对不对？玩水很好玩哈。游。哇，你看，看我们的小东东懂得玩水耶！你看他脚动得很棒哦，那个姿势很棒哦。好可爱，好可爱哟、小东东，小东东，不要再叫了。我在分享。哇，棒啊！东东，游泳啊！